赵先生介绍，4、5年前他在国美电器线下门店买了一台东芝风冷无霜冰箱，花了7300质保3年。到了第4年，他说出现了异响，类似于拖拉机的声音，就嗡嗡的响，吵得睡不着觉，并且上下邻居都能听得到，都投诉我们。冷藏跟冷冻的出风口都会有。出风口在哪个位置？就是就这里是这个位置，这是它出风口。它的话里边会结冰，结冰之后这个地方就特别响。然后冷藏的话就在底下这个出风口。赵先生展示了几天前录的冰箱噪音，就是这个声音，特别响。现在这个声音有吗？这个时候是没有的，因为我们把那个冰已经清理过了，它这个大概是用个不到10天就会出冰，然后就会响，然后我们就要清理一次。有的时候自己清理，有的时候如果清理不动的话，我们要喊师傅上门来清理。赵先生说，冰箱已经2次拉到售后维修点，师傅3次上门维修，光维修费就花了700-800块钱。可异响的问题仍然没有彻底消除。他说，根据之前的经验，只要冰箱一结冰，就会发出噪声。他修了几次之后，我发现我的保鲜室已经有点失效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有可能是怎么个表现？就是我蔬菜原来的时候能放个5-6天不会有感觉，现在放2天就蔫了。可能是用久了之后，这个冰箱整体就会这个样子。但是我认为一个8-9天的冰箱用4年出现这个问题，肯定是修了5-6次没好，肯定是这个冰箱可能是个次品，过有质量问题。所以说我就投诉他们要给我更换新的，但是他们不处理，多次关闭我的订单，那上面是有记录的。应该是漏了呀。什么漏了？管子漏了呀。那修不好吗？修得好的呀，就会比较麻烦嘛。里面有这个结冰哦，结冰那个清理掉噪音就没有，确实是这样吗？对啊，它现在就是漏符的话，然后漏了，它里面就结了一整，清理掉的话，它又结了。赵先生说，现在不想为此事花更多的时间了，他提出了以旧换新。我看到的是那个大白条的这个叫479，市场价大概是7700到8300这个样子，就是可能每个包括京东、天猫呀，或者是国美，它的优惠活动是不一样的。但他现在是让我补个6000多块钱，然后给我换那个冰箱，相当于我这个冰箱就折了1000块钱。客户说就是同意，就是补4000块钱嘛。我补他们4000万换一台新的总价是市场的应该是在7700到8500之间这个样子吧。对，客户同意的话，我这边公司商量了嘛，他说公司也同意的呀。你愿意吗？这个价格我目前是可以接受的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